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莎莎手作，我是莎莎。今天我们来到了松烟文创园区，然后我们要去日日文创所举办的创作者联会，那我们就赶快去吧 ，Go！ 这场市集是由日日文创所举办，主题视觉周边都是由星期日拯救计划跟 S 共同创作。这次更号召了各种不同的创作者齐聚一堂，满满的创作作品都将在这里呈现给大家。拿到票了，超级可爱，但入场的时候要把后面的票撕掉，有点不想让它撕。这个是当天的票券，我有两天都去了，所以盖了两个，但是第二天的章盖的超歪，超好笑的。接下来是他们的拍贴机，我跟二日拍了两组，然后他一组的完整是这样子，会自己切成两张，跟朋友就可以一个人一张收藏。然后再来是展场限定的明信片，超漂亮，实体真的是超美，这边都有烫金的效果，看得出来做东西非常的用心。最后呢是这场活动联名的切割垫，这个切割垫真的也是很多块了，但是看到不同的图案还是会想要入手，超美的抓流星。然后它这次是这样子开的方式，长长条的。超级无敌可爱，好，这就是必收的所有展场的战利品。纸上旅行买来的东西有这些，一个期间限定的印章，这个感觉很实用。然后他们的一张小卡，主要贩售项目，跟一包和时序纸品联名的小卡片，里面呢大概就是好几种不同材质的纸样，然后可以当成小卡片写出去。或者是就是拿来当纸样也是不错，有不同的颜色、不同的材质、不同的厚度。好，那来盖盖看这个期间限定的印章，这包装的好可爱哦。它的材质是木头的，然后这边是橡皮章。哦，盖起来好美哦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就是纸上旅行的东西。Tracy 也有经营他的 YouTube 频道，大家可以参考这边。iMate 切割垫相信大家都非常的熟悉，我每天在用的好伙伴呢。最近也出了各种新色，大家记得包起来。现场还有试用区，证明自己是真的很好用。
每次去小房间摊位一定会买东西，然后这次呢应该是新品，反正我没买过，我就当它是新品了。有兔子的钱币火箭，然后很可爱，超可爱，不可能不买。还有五张，然后可以贴在行李箱上、手罩上都行。好，这个是送的贴纸，超棒，一个像是春联一样的红色贴纸。好，明信片一张。另外我还要买了挂绳，但是那个已经送给朋友了，所以就没有办法展示给大家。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他们的 IG 追踪新品，每个都超好买。鱼饼一只熊的战利品，这个大概是我买最多的摊位了吧，应该是，因为他们比较少来南部，然后我也很少去 Highlight 或是北部，所以就一直没有遇到，但是一直都有关注他们的新品。然后这个是他自己画的赠品，超 Q。 这个是龙年的贴纸，大家看到我已经用掉一些了，然后它贴起来呢长这样，就是非常适合在手杖的边边，专业的话就会在这种，都会把它贴在边边上面。一些小小的东西都可以贴上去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再来是转印贴纸。转印贴纸我买了，本来是要买两张，但是后来我发现我买回来的时候买错了，我原本是要买这个狐狸，然后第一天回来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它变成羊了，可能是我看着狐狸拿成羊之类的，反正就是买错了。但是羊也可爱耶，最喜欢的是这个红鱼，它是转印贴纸，然后有两张，所以大家可以舍得用。这个是羊的，是狐狸的，两张名片。这个是送的气泡袋，他每个气泡袋都自己画，真心佩服。它可以装贴纸什么小东西。然后另外是我买了这个邮戳印章，也是木头章，然后带橡皮。那刚好我就跟这个一起开箱。它是微风画室的印泥，还有这个私藏的色，六色印泥。然后它送一张明信片，虽然不小心被我折到了，跟一个贴纸。然后我们就刚好用这个邮戳章来试这个新的颜色吧。颜色，然后还有一张给你试色的色票卡，就是我今天就先不用这个试色了，我先改这个第一个颜色。
第二个颜色。第三个颜色。第五个颜色，第六个颜色。盖完长这样，每个真的超级美，不管是颜色还是印章，整个都是完美到一个不行。然后印泥还带有一点珠光粉，所以盖完会有亮亮的感觉，很推荐大家可以盖在手账卡片上面。新发现的摊位 We Talk About Life， 他们是来自香港的品牌，然后画的是这个可爱的星星，这个是他们名片，然后这边有他们的 IG， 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追踪他们看看，哒啦，超可爱。然后买了一包星星的贴纸，然后最看重的就是这个小小书，然后它是上面是布料的，然后里面做的就是非常的精美。我当时看到架上大概只剩下三本，然后这个星星的只剩下一本，感觉这个一次就只会做一本，每一种图案只会做一本，超迷你的。我先不管它会不会写，总之呢它摆出来就是很可爱，所以我就拿了一本回去，专买这些小废物，超 Q。好，那这里就是 We Talk About Life 的战利品。接下来安枕，安枕就是一个画很多很多奇异鸟的品牌，然后这个是纸袋上面的图案都被我剪下来了，这是它的纸袋上面的图案，我想说拿来拼贴也可以用，就把它剪下来。然后这个是邮票贴纸，我有用到一些，然后贴起来感觉大概会像这样，是有一点亮亮的。这个是我剪贴的一些它的纸袋，超可爱的奇异鸟。摊位上呢还买了这个贴纸，它是工地的包装，好，奇异鸟的所有工地包装，三角锥奇异鸟，当心奇异鸟，然后还有这个清洁中之类的，一个巨马，红绿灯好可爱哟、哦，这个是当心跟这个危险之类的，超可爱，这是拿舌头贴，反正呢它还有其他的样式，大家也可以持续的关注它，它也是一个我很少会遇到的摊位，可能我都没有在北部，所以有些都一直看他们刷 IG， 但好想要买，但是都遇不到。
这次终于让我遇到了，喜欢。然后买了明信片一张，这个就是很标准的奇异鸟。然后送的贴纸，这个是卡片。觉得就是应该要买一个代表奇异果的奇异鸟，贴贴纸的奇异鸟，这样子是安枕他会买的东西。Mealfy 的摊位只买了这个明信片，然后它其实有很多大海报，但是因为我家海报太多了，都来不及挂起来，所以就带这个比较好收藏的明信片。然后老板很可爱的在我们买完东西之后还跟我们讲了一个小故事，大概就是他的创作过程这样子。乐托写字买的东西在这边，这个字真的很美。这个是送的贴纸，所有的美好都来得恰逢其时。好，这是他们的名片，大家可以追踪他们的 IG。好，我买了四个小贴纸，它是透明的，我就先不打开，到时候可能会在手上大家看到它贴起来的样子。就买了四个，这个好喜欢哦。好，这就是四个文字的部分，我摆出来让大家看一下，可以暂停一下画面久一点之类的。好，这就是所有的文字的部分。最后一摊是好主意，好主意买了这一卷像是标签贴的恐龙，它是一整卷有1000张，然后细看的样子是长这样，撕下来的呢就是跟价格标签是一样的，然后它可以写一些小文字，虽然位置很小，但它就是一个标签贴的概念。好，然后它有其他图案，它有给我了一些其他图案，像这个大吉，然后他们送的贴纸，还有感谢，然后这个金鱼，还有这个手写文字的价格的，这个蛮实用的，如果摆摊的摊友们大概非常需要。我送一些小贴纸，不同的款式的贴纸，是一样的。然后这个灯塔造型，有树的。最后是他们的名片跟卡片。好，那如果大家有兴趣呢，也欢迎追踪他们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在日日文创所举办的创作者联会买的所有东西，希望大家还喜欢这样子的介绍。那影片中提到的所有品牌名称呢，我会贴在下面说明栏，大家可以去 follow 他们的 IG， 可以看看有什么新品或者是他们的最新动态。那今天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咯，我们就下个影片文具分享再见，拜拜。